看看新闻网。天下大事，分久必合，合久必分，娱乐圈也是如此。那边经纪人和艺人闹矛盾，这边老板任贤齐和歌手罗大佑联姻了。罗大佑宣布加盟小齐娱乐公司，誓言大佑从此就跟着小齐闯荡江湖啦。因为我不擅长到处跑嘛，但是小齐骑着摩托车到处跑啊，越野车到处跑，他一跑就几千公里，然后他可以带我到处闯闯。音乐殿堂级人物罗大佑签约旗下，这签约费肯定不少吧？小齐，难不成你就是传说中的土豪吗？这个金额有多少？其实说钱就伤感情了。大佑哥对我们的感情是无价的。对，谢谢大佑哥对我们的信任。要说任贤齐和罗大佑都是实力派歌手，强强联手必有精品。